是我们今天直播的时候要跟大家爆的第一个料，大家可以看到、哦、这个没有骗人，是郭台铭董事长他怎么说的呢？来，我们独家放给大家听。这个信是有到小英手上。如果说你让我说觉得我是绿有余力的话，我愿意全家一起。关键人士李大伟，蔡英文派来的代表，然后跟他说你别买疫苗了啦。非常劲爆的这个秘辛就是，本来所以呢，瓷器几乎已经快要翻脸，吓到蔡英文，蔡英文就去找了这个证人法师，才真正放行。这就是我们今天直播的时候要跟大家爆的第一个料，就是呢，我们今天去啊、就是郭董的请客楼到底是去干嘛的。那对我来说呢，好，大家应该都知道，我就是会支持国民党所推出的候选人。那但是呢，今天我去有一个原因，是因为我想知道，就是 BNT 到底有没有被打？好，因为今天就是有一个新闻嘛，然后就讲到说郭董就说他不再说了哈，然后我就说不行啊，怎么能够不再说了呢？当然是要说清楚啊哈，当然是这个好，这个郭台铭说呢，这个蔡英文曾经派代表阻挡购买 BNT 疫苗，那所谓的代表是谁？是不是过去说过的李大为？然后呢，那他是怎么样的去阻挡？我们今天就是为了要厘清这个真相，所以特别哈、去参加了这个郭董他们其实是宣明志董事长邀宴的哦。然后呢，但是后来就听说郭董要来，那我们本来呢，这个被问的时候也不知道就是郭台铭董事长要来，那他来也很好，因为我们要知道的是到底有没有人去挡 BNT 的疫苗采购，到底有没有去挡 BNT 疫苗采购，到底事实是什么。 好，然后呢，今天我们就大家就是几乎蛮多立委出席的，但我不特别去讲有谁去有谁没去，因为我只讲我自己有去哦。那别人要不要说他有去是他们的事情哦，我不方便透露其他的人。好，然后呢，对，Felix Lee 说，刚刚我们在朱丹娜就讲，不能不说疫苗是他最好的一把剑，但他感觉不想说了。没有，这其实是有点误会，就是有些人就是跟他说，担心他继续讲呢会引起这个无谓的包括网军的攻击等等的。但我们今天很多在场的包括现任的立委都跟他说，哎，不行啊，今天这个不是选总统的问题啊，这个是人民想要知道一个真相的问题，大家懂我意思吗？我们今天去问郭台铭董事长这个问题，不是说哈，不是说今天总统候选人要支持谁这么简单的事情而已，是想要知道，是想要知道当时挡 BNT 的疫苗是怎么样。好，那我就放一段录音给大家听哈，这是希望郭台铭董事长可以见谅。但是呢，我们既然这个我们在我们的 YouTube 就是要独家嘛，好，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没有骗人，是郭台铭董事长他怎么说的呢？来，我们独家放给大家听。没有，那我那个信没有公开，但你让我有给的小英。信在哪里，董事长？我在我这里有一原稿啊，信是李大伟传给小英。所以小英有这个，所以才会有信是李大伟传给小英的。没有，没有，那个陈默说的那个版本没有送出去、啊。没有，他没有承诺，没有承诺。可是你好，这边有点鸡同鸭讲。说你2024愿意全家移民，这个信是有到小英手上吗？有吗？这个信是有到小英手上。哦，对，因为不是有，因为那个会为什么召开那个会，就因为这封信，他才愿意，他才召。好，郭总的意思是说，因为这封信，我们后面还有一段哈，我们继续听。国民党帮我脸书的时候改掉这一段，把这段对，脸书的时候改掉这一段没有公开，没有承诺书，因为一直外传说你有，他这不是所谓的承诺书，但是他确实有说有写一封信。我自己写的时候送给李大伟说有，我说我有写，那些有说我自己写，他不是说他叫我逼我写，是我说如果说你让我说觉得我是绿有余力的话，我愿意全家。如果说哈，如果说你觉得我会让你有疑虑的话，我愿意全家移民。但是呢，我就是希望可以帮大家买疫苗。后来阿曼达帮我改了一些，早上脸书发表是好像8点多9点发的，是第二版，是把我的承诺这，我也想说我自己不是承诺，我自己说我不选2024。我也让他被校长他相信，不选2024真的就掉。阿明达有认识敏感，我说你这样讲，他也不是讲说不选，他只是说我对吧？后来那一段就把他
你你只要让我买疫苗，哎对，只要帮人民买疫苗，我什么都那个委屈人受。那我有冤枉债。好。然后呢，这个玉林务劝很紧张嘛，就是问说有没有同意。那个现场呢，这个陈玉珍委员有全程录影，所以他有全程录影。因为今天在现场的立法委员，包括现任的，都是不断的在跟郭董事长讲说，过去如果蔡英文真的有派代表，希望你不要买 BNT 疫苗的话，你不能说，你不能退，你一定要，你一定要公开出来。那我们的录音哦，基本上这个陈玉珍委员是现场有录，他也有告诉大家说有在录的哦，所以其实这个东西是有存证的。那确实郭台铭董事长在过去曾经在我印象中是台中的吧，一场演讲他就曾经说过，关键人是谁呢？关键人是李大伟，是李大伟。那李大伟呢，就是蔡英文派来的代表，然后跟他说你别买疫苗了啦，你别买疫苗了。那个时候的情况是这样子。然后呢，今天还要讲一个我觉得非常劲爆的这个秘辛，就是本来郭台铭要买1500万剂的疫苗，结果蔡英文他们说你只能买1000万剂，因为500万剂不管怎么样就是要交给台积电来买，就是他不想要去有这个 credit 是完全给郭台铭的。那为什么本来不给郭台铭买，后来变成可以买？第一个是郭董，这是黄阳明阳明之前的爆料，然后很多人在网络上骂黄阳明说什么你说的是真的假的。那我今天给大家听说当事人是说确实有写了一封信给蔡英文说，如果你真的是担心我选2024，所以不让我们买 BNT 疫苗的话，我愿意为了买 BNT 疫苗全家移民。但后来呢，因为又拖了两个月吧，然后又拖了一阵子，那他就觉得说那这根本就是没有诚意嘛，好，那是为什么？但是也因为有了这封信他们才开会。那具体他又讲说是哪一些人开会的，这个部分我先暂且不爆料，等郭台铭董事长自己讲。看了这封信之后，有哪一些民进党的高层开始考虑说是不是要让郭台铭买 BNT 进来。好，然后所以呢 CY 讲的没有错，台积电本来就是拉出来挡的，所以这个所谓的写了一封信给蔡英文希望他能够放行 BNT 的疫苗，让全民有疫苗可以打，如果蔡英文真的有疑虑的话，那他可以全家移民，这个事情是真的。本来写在脸书里面，那后来呢，因为这个 Amanda 她有政治敏感度的关系，所以就把它先拿掉。所以呢，如果线上还有任何包括民进党的人在质疑，阳明现在也在我们线上，黄阳明讲的说这个所谓的有没有这封信，不需要再怀疑黄阳明的这个爆料，不需要，因为今天我们在现场已经亲自问了郭台铭董事长，他说他有写那封信，而且大家请记得一句话哦，原稿在郭台铭的手上，他手上有原稿，所以只要他想随时都可以公开这封信给大家看。好，所以这就是我们今天在请客了，我今天去主要的原因，我就是想要了解在2022年我们追了疫苗追了疫情这么久，到底真相是什么。我们为了 BNT 的这个事情，大家记得吗？我在那时候几乎每天在关键时刻里面，就是为了帮大家争取 BNT 疫苗的采购，然后呢，今天我们证实了一件事情，是郭董他真的在采购疫苗上面他是被挡的。所以当时为了护航高端，整个民进党的政府草菅人命，有人愿意帮我们争取，你知道吗？欧盟买了很多很多，哇，我今天这个席间喝了一点酒，我记不太起来是买了多少，但是呢欧盟买了很多很多很多的疫苗，但我们这个郭台铭董事长努力的从他们手上抢到了1500万剂，所以1500万剂的疫苗是郭董去谈出来的。那1500万剂里面呢，这个蔡英文这个民进党不让，民进党不让郭台铭买全部，偏偏说一定要500万剂让台积电买，
他们才愿意放行。然后阳明说呢，主要是信里面呢，就是郭台铭表示说不选，他说只要你愿意让我买 BNT 进来，造福全台湾的人民，让人民有疫苗可以打的话，你要我全家移民我都可以，你要我全家移民我都可以。所以今天我看到了这个总统府的新闻稿说，不要为了选举，不要为了选举去讲一些宣传性的语言，但是今天郭台铭董事长在席间，他说不要做政治的消费，但是今天郭台铭董事长在席间告诉我们说，原稿在他手上，大家懂吗？原稿在郭台铭的手上，所以其实他任何时候想要公布都是可以的。所以今天有非常多的包括现任立委，然后呢就像我是立委的候选人，我们都很直接的告诉郭台铭董事长说，你千万不能说，不要说什么，不要再讲了，是事实就要讲出来。我们今天人民不只是管说今天总统要选谁，国民党要征召谁做总统候选人我真不知道，但是我们追求一个真相，但是我们追求的是一个真相，人民只是想要知道过去所谓的党 BNT 疫苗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为什么我们要采购了一个疫苗，然后有人好不容易在市场上面，当时是多竞争，当时要买到一个疫苗是非常的难的，欧盟订了很多很多很多，所以照理来说要先给他们。那请问当时为什么郭台铭董事长包括慈济他们要买一个疫苗这么的辛苦？那郭董呢，他今天在席间还有跟我们说一件事情，还有说呢，这个跟大家讲，还有说后来已经惹到不管是台积电或者是郭台铭董事长或者是慈济的这个证严法师，都已经快要就是气到毙饼了。就是呢，看到台湾的疫情越来 越严重，看到世界上的这个各区的这个世界上各个国家的疫情都不断在变严重，然后其他的国家都已经相继的买到了国际认可的疫苗，但是为什么我们买一个 BNT 的疫苗会难如登天？所以呢，慈济几乎已经快要翻脸，就是证严法师他觉得如果蔡总统再继续这样子挡下去的话，他们不惜要出来公开讲这件事情，所以就吓到蔡英文。吓到蔡英文之后呢，然后呢，蔡英文就去找了这个证严法师，才真正放行。但是放行的前提是要让台积电一起参与购买。所以大家就想，是不是从头到尾都是为了高端呢？是不是从头到尾就是为了要护航高端，然后所以真的是草菅人命，一个国际认证的疫苗被民进党不断不断的去抹黑。当时大家为了打一剂疫苗，大家记得吗？还跌倒，这个民众就是为了拍一个疫苗然后抢到这个跌倒，然后跌在地上，多可怜。那当我们国家有企业家，不管他今天是郭董还是任何人，他只要有能力帮我们在国际的市场上找到国际认证的疫苗，这不是越多越好吗？这照理来说应该要是越多越好嘛。疫苗采购，我其实不管你今天高端，你想要去扶持高端那是你家的事情，可是你不能为了高端去阻挡 BNT 疫苗的进口，大家懂我意思吗？今天就算你想要扶持高端，那也照理来说不应该妨碍国际疫苗的进口，可是你今天为了要护航高端疫苗，然后你透过各种手段，包括请李大为，不是李德为，我刚刚看到有人说李德，不是李德为，是李大为。李大为呢去跟郭台铭说你不要买这个疫苗了啦。所以昨天郭董在这个他的造势晚会里面讲说，蔡英文派代表来说叫他不要买疫苗的人是谁，就是李大为，就是李大为。然后呢，郭董写了那封信，就是传说中呢，这个郭董事长这个写了一封信说，只要你能够让我买 BNT 疫苗，那我愿意呢这个全家移民都不跟你选了，就是让你继续当也可以，但总之我们就是希望让 BNT 疫苗能够进来。那这个信呢是谁转交给蔡英文的？
刚才我放的这个录音档里面很清楚的提到了，是由李大为转交，由李大为转交给蔡英文。所以线上如果有在收看我们直播的所有媒体朋友，你们现在应该要去问问李大为有没有把郭台铭董事长他亲手写的那一封信转交给蔡英文，是不是蔡英文因为害怕郭台铭跟他们未来的总统候选人一起竞选2024，为了护航高端，所以不断的挡了 BNT 疫苗，以及我觉得我们的记者朋友可以去问郭台铭董事长那封信的原稿什么时候可以拿出来给大家看，以及据说呢，他们民进党的高层开了一个会讨论这封信，讨论到底要不要让 BNT 采购能够进来，就是在这封信件之后。